2021闽侨青年海思论坛5月18日下午在福州举行，来自五大洲39个国家的逾百名海外优秀青年侨胞代表汇聚一堂，论坛同时开设了南非、泰国、新加坡、菲律宾、马来西亚、日本、意大利、西班牙、德国、英国、新西兰等11个海外线上分会场，通过线上加线下互动，打造福建青年与海思沿线国家和地区青年交流合作新平台，促进海思沿线国家和地区闽侨青年资源共享、优势互补、合作共赢。当天，海外闽籍青年企业家代表轮番登场，分享了各自的创业体会和成功经验。柯红锦是新加坡晋江会馆永远名誉会长，也是世界福建青年联合总会的常务副会长，在新加坡从事学前教育工作多年。近年来，柯红锦也致力于促成新加坡教育机构与家乡泉州的合作。我们应该利用本身在各个社团组织的这种资源跟力量，然后协助把国外的一些先进的一些资源带到我们的家乡。那现在随着新科技的出现、大数据的出现，青年朋友们可以抓住这个新科技这方面的这种发展然后呢结合这些新科技的出现，然后把国外的一些先进的技术带到中国，然后呢开拓中国这个市场。福建人敢闯敢拼的性格特点使得福建成为重要的侨乡。目前海外福建籍华侨华人约1580万人，分布在188个国家和地区。在不少与会嘉宾看来，海外青年侨胞心系祖国，又通晓所在国的经济社会情况，在推动福建与海思沿线各国城市的交流沟通中大有可为。中国的发展是比较长远的，作为一个新侨也好，老侨也好，那可能机遇我觉得还是在国内会多一点。大家呢对回国的这个期望还是蛮高的，回家乡回国中国创业的这个想法。希望这个通过走访家乡，然后呢了解更多家乡在这方面的一些这个机遇那。然后运用我们国际上很多的一些先进的一些经验，然后呢跟家乡的这样一个创新创业去结合这是也是我们这次回来这个很多我们青年朋友的一些目的。吴文厚表示，他也希望借此了解福建经济社会发展的新进展、新成就，发挥自身在智力、人脉、资金、管理等方面的优势，积极助推福建与海外的合作交流。